比赛结束了，没有啥悬念。蓝色尾强队以碾压的态势最终晋级总决赛。法利山纳也打出了 MVP 级别的发挥，荣获西决 MVP。至于说罚球的问题，这个就像一些抱团啊、投敌以及培养移动挡拆打手等等历史级 MVP 都有自己的特殊长处，所以亚历山大同样如此。今年带队夺冠的话，就会打破外界大部分质疑声音。看好今年雷霆能够夺得总冠军。